我再玩一个被抓就会死的捉迷藏。人类统统吃光。藏得太小儿科了。人呢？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。我真是太酷了，真太恶心了。我恶心，但是你很美味哟。完全不够，还牙缝。每吃一个孩子，他的力量就会增强，再这样下去就没有人能阻止他了。臭猩猩，有本事来抓我呀。刚才不是挺得意的吗？还搞这种小把戏？我躲，我躲，我再躲，我还躲。应该安全了吧？这就不玩了，我还没玩够呢。那我来陪你玩。海盗船打不到我又有什么用？哼，这你还不认输？我是不会输的。成为我的盘中餐吧。怎么回事？这里的沙子被我用淀粉和水制造成了肥牛的液体，你越是挣扎就陷得越深了。你输了，臭怪物。